大家好，我现在的位置是在开州的大山深处，就在我前面这个大山上面，竟然还住有一户人家。走，老王带你一看究竟。我们现在要沿到起那个河沟儿，一直往上面走，大概步行的话应该40分钟左右吧。我们要去的那户人家还在那个上面啊，你看那个天上蓝天白云，青山绿水，一条毛公路哈那点儿，但是没有硬化过，那个可能长期性没得车辆过往嘛哈。那条路基本上成一条小路了。落过雨的太阳真的晒人。好，我们已经从下面那个位置走到上面来了。那2天下了雨啊，那个山里面还在流水下来，好漂亮。我们爬了一半的距离，你看在这里，好像是这户人家种的花，哎呀，花生有，应该是种的花生。应该不远。一路走上来，全是那个水声啊，好舒服。而且那边还种的有好多花哟。莽子，你说它那个是药材花吗？还是野花？我感觉可能野花不对嘛，哪来那么多呀？不晓得，反正好大一片咯。家人们认不认识这是药材吗？还是野花？你看边上这个大山好高，上面是白云飘飘，感觉到以前应该那上面有人居住过耶。你看那里土地应该是开垦过。看起以前好像上面是应该住的有人。走哦，走哦。我们一直把到那个电杆走，应该不会走错哈。天哪，这个电杆你看还在上面那个剪子上面，指到那里。现在开始走小路了，应该还在上面一点哈，大概还早哦，还早哈。现在来爬那个几坎路。老王走路要注意到点儿，莽子的脾气一定注意。因为那个海拔500-600米的地方，很容易有雾蛇。又开始来黑了。那点儿有蛇皮了，为了不吓到大家哈，所以说没有把镜头放大。是不是那个啥子乌龟子嘛？上次乌龟子嘛，乌龟子也不好。这个值不值得？走，走，坐是坐不拢的，那里海拔应该有点高了嘛。应该900左右现在。那个折耳根开了那么多花呀！你一口乱说，这个是折耳根那么子，乔子。是乔子啊？哎，我都是。那个我看起去有点像折耳根呢。你莽到地点。乔子，好安逸哈。乔巴你吃过没有嘛？哦，好大一片，好舒服。走吧。哎，真的不是折耳根，我刚才下来问了一下，确实不是。种了那么大一片豆子哦，应该还看不到哪户人家呀？应该在上面一点，快到了。到了1个小时啊，我们走得进。加油，老王，你是最胖的。是最笨的。我们是不是到了哟？啊？这是不是啊？我看到上面有个房子，有狗没得哟？老乔。哦，我啷个上来哟？还有门了。2道门了，那里哪一道的大？好灭条哈。哎呀。我们上来耍一下。哎，那好嘛。你这里上来。好耶，我们走了1个小时。可能1个小时。可能要。这5小时了。对。走吧。太多了哦，有狗哈。哎，不好，在屋里不好。
待会还不够啊？哎，那种房子好古老哈。哎，这个是就是在。好，你个人在这儿做呀？哎，我们个人，你个人在这儿做？我们等于就是一家那，哎，那儿就是我们一家。我说你家里面不在呀？在呀，哦，他和那个人车子那跟前。哦，在这儿那个哈。啊，来，我来拿嘛，我来拿。那你坐嘛。我不坐，我一般人。这边打行喽。我姓陈，那儿姓吴，我跟那女婿儿的。你是女婿在这个地方啊？哎，你坐。就是那个，你有喝茶吗？不喝，我这里有水。哎，你好热情哦。我们上来看一下。我这个觉得我在外面的，我就在这里耍。哎，我说的里面，我听说这个上面里面还住的有人家。那里头这里多少年了哟？可以，那我那今年直接已经20年了。哟，那女婿可能都出去，年轻人都出去打工去了哈。我们的女婿儿他们没怎么打工，我婶儿在外头，在厂里头。我婶儿在外头。外甥在厂里头。姑娘女婿还是在里面他们跟在做妇女。搞妇女。搞妇女。哦，就在这个大山里面了。啊，要搞动。这个峡谷里面还有人做呀？可以，那里面还有几家嘛。那你这个地方的话，主要是靠种庄稼呀？啊，种庄稼吧。我看就是在前面这一块地。哎，那几个平民的做的啊。还到那个峡谷下面去还种地啊？啊，就在上刚刚那一边来。有那多远呐？啊，那我们那儿不远，我们那儿住的几个呢？哦，住的药材。哎。哦。他说那个是不是桥子？那边是桥段，另外一边是桥段。他说是节儿给。我看起来像。桥子。可能没开花的时候看起像节儿给哈。啊，有点像嘛。哦，那上没开花的话，可能给带去吃了。哎，那一模一样。一模一样哈。你平时没人上来耍？平时不是啊，他们不愿走那步。这个路。我们是比较喜欢跑到山里面来看一下，望一下。那爬是山好看。哎，通空气。他们说上面还有几户人家要走3个小时。我们在下面遇到个开摩托车的。啊，是的。他这么高啊！走3个小时，不通公路，也不通那个哈。车子上去了，经常摩托上去。只有摩托能上去。摩托。哦。你好多岁啊？我71岁多。我们来耽误你的花面条喽。那不怕，我欢乐在屋的。哦。那很少出山了，你这里？我们时间少。很少哈。哎，我们鸡肉有5哎，我们是高头住点庄稼哟，住点有可能有药材。哦，下面山下面还是镇上有房子，哈，以前在这里把这里在那个来种点药材，种点庄稼，哎，那可以，也起到一种锻炼自己的作用，对不对哈？对头，空气也好，空气好些，空气好，还舒服一些。这里空气好，这个地方，一点没污染，没污染。对头，你像你们种的菜那些啥子那些是哈？我们个是那水都是没污染，水都没那个水点流得花了。多水哦。他从你们这个山后面这个山还有一直往上爬，往前走那边到哪里去？那边就到八年牛头山嘛。是什么地方？属于不属于你们开州管？是属于开州管嘛，好像属于。叫八面山哈。八面嘛。八面。或者是八面嘛。我听说那个地方非常之美，山非常之高。好。哦，那边个几乎是满月交界的呀。啊，满月交界嘛。哦。以前没有搬下山这些人，这里有多少户人家？那会没有搬下山，可以那就不少哎，10多家。10多家呀！就是我们来到那个地方，以前是10几家人哈。他还有搬了10几家子多。哦，搬去走了。搬在北河、开县喽，那个鸡肉街上哦。比如还有个问题，老乡，以前这些前辈哈。他都感觉都喜欢把这个房子，你看这些古老的房子，他都修在这个越是高的地方，越是比较显要的地方哈。比如你们那个房子，如果都修到那个下面那去，都要便宜点呢。你看都在这里，看前面这里一个斜坡这么高哈，后面也是个矮。他是为了感觉是不是这个要选择地方，这个地方非常之地理位置好吗？是什么原因？那个不是那么个劲啊。是选择它的那是单独做到，比在那是平档子好些。你在任何情况下，取点水方便，烧点菜方便，
那你这个时候你说你们家里还去带节儿根，现在节儿根都老了，就带来干嘛？就是说老了扯到回来去嘛，带来干啥子？扯到湖卖呀。哦，扯来拿去卖哈，做药。就山里面哪样都是宝哈，这些哪样都是药材也多。只要勤快哈。只要勤快。以前买一包米买2包米，他业务到现在还在。卖30-40斤的。现在人吃也吃不到多少哈。洋芋、包谷一些玉米。吃包谷饭哈。包谷饭嘛。比米还要好些。米就像药。营养这些。营养好哦。还要经饿些。对，就是3个斤嘛。50年起，50年到60年，70年点那些人好造孽，那几年就是造孽。到现在那些人好旺的，要是好的党的政策好。那个年代吃大米都吃不上，是不是哈？吃上么子？就我们那种子去搞的嘛，好枝折耳根，那个第二子，棕树巴掌，那棕树枝子，舌头巴头，枇杷树皮皮。穿的嘛要看过年嘛，看有一套穿的还。那个药材是哪个？就是喊你6厘8嘛。6厘8，那个卖可以卖哈。是嘛，就是卖嘛。我也卖不了饭的。不用，我们不吃饭。我们要准备，我们要下去了，下去。也小意思个了想哈。喜爷小喜爷又不值钱哈，那我们都走了哈。那我们都走了。跑起来打扰你了。打扰你了。打扰这是饭都没弄给你们讲过。没有。我们不用，我们一会儿出去的不远。那老乡不送了哈，不送了哈，你回去哈。